让我们掌声欢迎费玉清小哥来到我们的现场，有请。谢谢。晚安，大家好。那南风吹来清凉，那夜莺啼声齐唱，月下的花儿都入梦，只有那夜来香吐露的芬芳。我爱这夜色茫茫，也爱这夜莺歌唱，更爱那花一般的梦，拥抱着夜来香，闻着夜来香。清凉，那夜莺啼声齐唱，月下的花儿都入梦，只有那夜来香吐露着芬芳。我爱这夜色茫茫，也爱这夜莺歌唱，夜来香，我为你歌唱，夜来香，我为你思量，啊，我为你歌唱，我为你思量。主持人你好，你好小哥，哎，好久不见，好久不见，欢迎你来到西安，是是啊，哎呀，哎呀，不敢当，不敢当，谢谢谢谢，哎呀，好的好的，帮我收一下好吗？非常谢谢啊，谢谢谢谢，好，谢谢谢谢，谢谢我，谢谢我们这位西安的奶奶，谢谢，谢谢这位奶奶。哇，谢谢，今天我们这个现场可是红红火火 的，我知道很多朋友今天就是冲着你来的。哎呦，不敢。而且呢，他们还说告诉我有一个埋怨啊，好，小哥来西安的这个是。次数太少了啊，这样应该多来。说说您对这个西安的这个感受，跟西安的朋友问个好吧。西安的文化底蕴确实啊，这是不一般的哈。那来到这边呢，我们知道您这个中国风的歌曲啊，也一直就是风靡着内地。不敢当。包括这个《一剪梅》开始啊，是是，那个是全国朋友就看一个电视剧，就听一位歌手，所以那个整个心中的震撼，听到费玉清要来到西安，哇，高兴得不得了。那您对这个新东方主义，您有什么样的看法？当时。
你是怎么会想到说往这个方向去多唱这方面的歌曲，而不是追求所谓的流行歌？流行歌曲，流行当然也是一个时代的趋势啊，但是我觉得，感觉起来以前的歌对这个词句方面的词汇好像比较这个研琢的比较深一点，所以听起来比较有画面，也比较含蓄一些啊。这个常常把喜欢一个人呢付诸于这个清风明月啊，希望借着这一阵风啊，这个月亮啊，传达我们的心意，让心上的人有这个感受啊。那现在的歌就比较直接了啊，我爱你，你爱不爱我，哈哈，就比较直接些啊。你要对他们说啊，这样子，是是是。你们爱费玉清吗？啊，我也爱你们，哈哈，谢谢。他们也愿意听听直接的。是是，所以说这两种不同的一种风格啊，其实人经过了情感的历练，有的时候觉得这样不孕不火的一种啊，这种情感，尤其在捕捉的时候啊，这个听到这一列情歌是非常有画面的啊。纵然流行到不知道将来会到什么样的程度，这一类的歌曲永远不要让它失传。其实它也是一种一个年代的心情写照。哎，所以我一直对这个比较中国风一点或是很抒情的歌啊，比较一往情深一些。是。那新东方主义你是怎么想？新东方美学，因为我知道你也跟周杰伦合作这个，是是是，要做歌曲，就是新东方主义这个新的眼光去看待我们古老的这个留下来的文化。啊，是，有的时候我可以感觉到啊，不管是摆设啦啊，或者是音乐方面来讲啊，所有的艺术都可以这个都可以混搭。那对我来讲，可能有的时候并不是专家，说不出所以然。当然你把我放到那个境界中，我可以体会出来那种感觉，新旧的这个接搭在一起的时候，它是一种，也就是像我说的两个不同的世代的一种交替当中互相可以出现的恰到好处的时候，那是也是一种非常很奇妙的这个优美的美感。是。那今天金地集团向西安的朋友，全世界的朋友发布了有这个湖城大境的这样的一个概念。是。这个湖水啊，不知道对您有什么样的一种想象空间？我知道你有很多有关于湖的歌曲，是，或者是水方面的哈。不知道各位朋友听过长江水吗？船歌啊，船歌，水汪汪啊，桃花江等等哈。您对这个湖？啊，对，水湖，我觉得水是活的，而且呢，啊，它是一种静态的，啊，如果居住的地方啊，如果有水的话，那会更好啊。还有我们这个中国人都说水就会发啊，而且这个水可以让人这个情绪宁静下来。还在这么繁忙紧张的城市生活当中，如果居住的地方交通方便，啊，风景优美，那一定让人觉得心旷神怡。所以我觉得水是这个非常有必要。如果能够融合在我们这个居家当中的话，那简直是一种这个诗情画意来形容。你有过湖边的浪漫故事吗？啊，我个人这个很有这种概念啊，但是本身却没什么情调啊。就像我刚才讲的，你刚才说新旧的混搭，但是说比较木讷一点，但是你如果真的把我放在当中，我也可以体会出来那其中的一个韵味的。是是是。因为确实湖给我们很多浪漫的想象，也是很多歌曲的灵感来源。是。接下来你就有一系列的歌曲，第一首就是跟水有关系。是的，为各位带来这首《在水一方》。好，掌声欢迎。谢谢。谢谢。谢谢。绿草
在水一方。哎，哇，这歌曲啊，虽然有点年份的，听起来还是非常的有感觉的。谢谢，哎呀，谢谢谢谢。好，谢谢，好，好，来麻烦一下，谢谢谢谢，来来，麻烦一下，好，哇，谢谢你们的鲜花，这次非常荣幸。金地地产跟集团呢有这个机会邀约了费玉清，谢谢大家。有这么多的艺人呢，今天却凭重选有这个机会来到这儿和大家见面，谢谢您的不嫌弃，还为您带来很多我觉得不错的歌曲的演出。刚才唱的这个在水一方，接着下来呢为您带来的这个歌，刚才也我主持人也提到，在新旧之间，对我来讲最近的一次经验大概就是跟周杰伦的合作《千里之外》的这首歌曲啊，谢谢。这个马上就为您带来这首《千里之外》。悬崖，风铃如沧海，我等雁归来。时间被安排，演一场意外，你悄然走开。故事在城外，浓雾散不开，看不清对白。